这状况真的好惊险，有好几块的铁皮跟大量的铁架就这样掉落在高架道路上，把路面完全挡住，根本就无法通行。远警播报也马上赶到现场处理。事发在晚上8点多，在基隆市的西定路高架桥往成功一路的方向，有铁皮顶棚被强阵风给吹落，直接砸到高架桥上。警方已经在两侧拉起封锁线，避免有车辆再进入会发生危险。而相关单位也派人到现场排除状况。而这一次康瑞台风，基隆也有明显风雨传出了灾情。台电基隆区处就表示，台风期间包含基隆跟新北北海岸地区，已经累计超过了8000户停电。台电也动员了抢修人员，持续进行电力修复，提醒民众还是要注意安全。